欢迎收看90后不上班的农村生活。今天是运气不好的一天。今天我们来山上面打竹笋了，现在是早上的8点半。他们6点多已经进山去打竹笋了，我和燕子已经留在这点带娃。我们昨天晚上就已经来到了这点，住在车里面的，就是昨天下午吃了一碗米线，直到今天早上有点饿了，我们先吃点包谷花，就当是我们的早餐了。像打竹笋那种体力活就交给他们了，我们2个就在这点煮饭，带小玉他们。现在燕子已经把米煮上了，我要去准备点菜。我看这些蒲公英到处都是，挖一点它的叶子回去给它煮一锅，因为在山上面嘛，只有煮一锅是最简单的。我们是打算多在这个山上面住几天，所以带了锅碗瓢盆，还有铺盖行李，这些都是带了的。晚上的话就一部分人住在车里面，一部分人在地上面搭个棚子。现在是我们这边打罗汉笋的季节，这片山里面到处都是人。罗汉竹笋是我们的方言，它的书名是琼竹。我现在劈这个是华竹笋，具体它是哪种竹子我也不晓得。我这个是现在劈一点回去当菜，看嘛，就在这个树林里面，都要趴在地上去才劈得到的那种。我就只劈了这一小把，也够吃了。现在把皮给它削了，原本是要煮过的，但是煮的话太麻烦了，自己把它生起了，用盐给它腌下，等下再用清水淘了就可以煮了。现在我要来泡点豆腐皮。我们上山带的基本上都是些干菜，菜比较少嘛，所以就多泡点豆腐皮，等下再泡个米线在里面。我们还没煮好饭，小桃他们打绳子都回来了，他们也帮忙一起煮饭。现在我要把菜洗起来，就可以开始炒汤了。我们只带了这个锅还有那个盆，放点火锅底料，然后再放点干海椒炒香，放一点盐进去炒，把那块火锅底料炒散之后就可以了。这个竹笋是生的，给它倒在里面炒下，炒的差不多就可以放水做汤了。我们来打竹笋这个地方离我们家里面的话是有2个小时的车程，还是有点远的，所以说我们把各种各样的七七八八的都带来了。今天的菜米线是最多的，然后还有一锅白菜，这锅白菜的话我们得几月到吃，最起码得吃2-3顿。煮了满满的一锅，他们都说好饿了，我们就准备开始吃了。毕竟他们去了一早上回来嘛，打了好几袋竹笋回来。天气太热了，饭后来片西瓜。吃好饭之后，他们又去打竹笋了。我和燕子就留在这边，带起小鱼他们就续竹笋。还好我们从家里面把这把大伞带来了，要不然我们都要被晒成干巴了。直到天黑了，我们才把竹笋削完。结果我们的竹笋的品种没答对，收竹笋的人说他们不收那种，所以我们就白打了一天的竹笋，在山上面住了2个晚上1个白天，我们就准备回去了。这一次我们的运气是相当的不好，现在我们是卧得前胸贴后背的。反正我们回去的时候要经过我们的县城，准备去吃一顿美蛙鱼火锅。我们到了就已经安排上了。3宝的刚刚喝完奶，要先抱一下他，跟他打嗝，但现在我看到吃的简直是两眼放光那种。现在把他放到了，我就赶紧吃了，放肆的吃，使劲的吃，吃到很撑的那种，停都停不下来的那种。虽然说打了绳子没有卖出去，心情是有点不愉快的，但是也不影响我吃饭。我们是信心满满的去，空手而归，还想到6块多一斤的竹笋，我们一天打几十斤就好了，结果几十斤都没卖出去。